大家好。上2期我拍的，一个视频是做的个榫卯。这期呢，这几期咱们拍几个做点传统的木工的工具。传统的木工工具可多了去了，什么这个，这槽刨子啊，什么柴口啊、单线的多了。今儿呢，咱拿这块木头呢，咱做个柴口。做这个东西，好像就是10多分钟的事儿吧，挺容易的。我主要是给大家给大伙做个样子，看看这个东西怎么做，传统的玩意儿怎么使唤。这就是一块普通的料吧，这就是一块白标子、白皮。咱不管它木头好坏，主要是为了做一个叫大伙看看怎么回事儿就行了，对吧？这是底下那块垫板，这也没有嘛，都是一块木头呗。做试试这看看。头一个做这柴口呢，咱先画线儿。画线儿呢，柴口里有印子，这是一个呢，普通的破瓦印子已经没有嘛了，使用的已经差不多了。我把它从那么拉口把它砸开，磨了一下，这当柴口印子是绝对一点问题都没有。这就是一个这不包印子一边嘛。咱拿这个呢搁在这块，对吧？完了之后呢，咱做一个柴口刨子，对吧？柴口刨子做这个呢，咱就画个线。这个东西哈，做这个柴口刨子这东西，你要说什么有什么定时啊、规律啊，嘛也没有。看这块木头吗？嘛也没有，一个线儿也没有。就是嘛呢，你这个东西哈，是个灵活掌握的东西。柴口这种东西哈，它有一种定型的。咱做呢，这回底下带奶子，原来有一种定型就是柴口包印器进去，就行了。这个呢，咱做个多少的规矩点的，好吧？嘛也没有。看，咱现在画个线，画个线呢，这柴口的东西大概齐也应该就是中。这块料呢，差点24吧，24、12这块地儿就是中。这个东西啊，是在中啊，是靠点前呐，靠点后，都无所谓。现在咱开始画的口，接着一个口，你看看包印子的宽窄，对吧？你看这包印子也就是3来后，你这个口呢就变成4个，就足以了，对吧？这就是一个普通的一个直线。完了之后呢，我是个左手。我要是给自己做的包子呢，应该我就做左手的。但是呢，还是右手人多，咱是按着右手人呢，这做一个。这个包子这个角度呢，在这种包子就45度，就是有句话，1寸斜1寸呐，走遍天下都不用问。这就是一个45。完了之后呢，给这样呢，再打那么条线，对吧？45呢，这个口，这个呢。你不管谁做呀，它都是你算一算，这个印子搁这儿，加一个印子，加一个包芯，在这块就足够了。你在这儿呢，看到吗？这个东西根本就没有什么死尺寸啊。这个画一条线，完了之后对着这个口，在这块再画一条线，就这么几笔。这个包子这就算完活了，线这就算完活了。完了之后呢，你要知道这包印子是多宽的。印子这东西哈，什么6分、8分的1寸的，不管多宽的印都没事儿。看啊，搁这块，按这个印子呢画上道，一画上道呢，就证明印子你做出来就那么宽，这就是那么宽。反过来呢，在这块再画它，这是那么宽，这个就叫完活了。因为你印子你对上，你看啊，整整好好，就这么个东西，这个没有多难的玩意儿，你看。完了之后，你把这印子贴上去，再做个包芯，这差不多了。咱现在开始呢，拉它。一会儿呢，咱再介绍这工具具体怎么使唤，对吧？怎么使唤嘛呢？哎呀，你弄个小台钳子，咱就别弄那个，把那个难钉的都是空了，对吧？现在呢，把这个加上。这就算完了。完了之后呢，把这口拉出来，把它踢出来，它包印子好握力啊。咱就开始拉这口，
这口呢，我这是一个表条的锯啊。这口呢，咱拉看了吗？从这口这15度开始下陷啊，完了之后这一锯就拉下去了啊。这个东西哈，不是说多么绝对的东西，手工这玩意儿就这意思啊。拉这口时候要上里偏一点，具体偏多少，这个呢就全凭着经验。这个东西呢，完了，一会儿偏的时候偏完了，我再告诉大家这个活为嘛要偏点，就知道了。现在呢，咱看看离那个刃子宽还有多宽。不能拉太过了，你也不能，你拉不到，完了之后呢，他回来之后，你还得去磨包刃去。这口子你留多大，感觉正好。这道是直的，知道吗？这道是直的，但是呢，你要是手锯不算太有根呢，你有点天儿啊，做这些工具也是正常的。这块木头可不圆乎，这块是个花梨的，连鞭子带嘛的吧？差不多，看看啊，这就算拉完了，把锯拿开，看了吗？完了之后呢，接着直接就踢。这个东西踢的时候，你自己要感觉有根，看了吗？就这样啊。这就出来了，挺容易的事儿，就是几下这就出来了。出来之后呢，换铲，对吧？我做这个东西，什么也不牵扯什么剪接呀，什么美化没用。你看了吗？这印子现在看了，高出来那么一点儿，你把这底口抢平，让它印子跟它平了，你就不用磨那印子了。手工的东西。就这样，接着呢，你对一下高哪儿啊？好像还差一点，还差一点。对，要差一点，差一点呢，那锯啊，它这个角有点嘛玩意儿，差一点，我再拉一下。基本就差不多了。这个口啊拉的时候，看到吗？这口拉的时候，仔细看出来吗？是偏的。这口有点偏，这口偏，这口直，这是诚心拉的，要的就是这个头手。这种东西一会儿我做完了，一出花，你就知道是怎么回事了。知道这个口要是拉直了，这个东西不好使唤，知道吗？这个现在这样做完之后呢，开始踢这盒啊，这个盒呀，踢这种东西哈，你要说有正规的规矩，好像。哪个木匠一个师傅一个教法没有？看了吗？这个东西就是这么一个圈儿，这个圈儿大小就是自己掌握的东西，没有什么死规矩。看了吗？这是一个普通原铲，没有原铲拿凿子是一样做啊。这个东西就这样站起来，看了，挤铲的事儿就交活。一定要看好，把这坡踢翻它，你不能踢垂直的。这种工具啊，都是那个
老祖宗啊，说句实话，弄了多少年的了，完弄多年了呢？咱好像在这个上没有嘛创新了。原来他这个手工的工具，他经过那么些年那么使唤，啊，这就是一个口出来了。出来之后呢，把前面的口修修，因为你这个口啊，你是拉的未必啊，多直。拿个铲呢，把这口一定要修直它。修直了呢，这活看着它舒服。就那么几下的事儿。一口啊，还得上来来一点儿。这个口啊，好像还有一点偏。来把后头修修。这个后头啊，它不够尺寸，因为包叶子上前搭了。这种白皮呀，一点儿它都不圆乎。燕子就这意思了，一会儿呢，再把这燕子磨一下。你不磨它不行啊，因为什么呢？你这个东西，它是原先那个老燕子啊，和做了新口，现在把它磨一下，知道尺寸一会儿。这边有上角这高，一磨要跟那口对齐。现在这个几乎就算完活了。完了之后呢，这是一个板儿，这板儿呢要搁在底下当奶子。啊，你到时候来回挪个嘛的。现在咱把它夹起来打个眼儿，打个眼儿呢，这个东西这个眼儿啊是拧6米螺丝的。现在呢，咱把它耗一个尺寸，这个尺寸就是大概7吧，无所谓的事儿。现在在这来到，在这来到，这边呢。在这来到，在这来到，在这来到，咱画一个通线，一会儿好踢，知道吧？主要是那个踢，尺寸呢靠这个边儿啊，就这么大就行。这个东西大点小点的不是什么特别关键，你主要是嘛呢？我这有个嘛玩意儿虫子啊，拿着虫子在这找一个眼儿，一会儿电钻呢。好打，为嘛要打俩眼呢？一会儿得盯着开这口，这就行了。把它夹上，夹上之后呢，把外皮齐的，看看吧，开始打的眼儿，这样平的，后边必须平。这个木头是大一点的，一会儿拉锯带一拉就行了。现在我开始拿电钻打的眼儿。
我那个螺丝呢是个6米的，咱就拿个6米的钻头打一下就行。啊，这个东西啊，要按正理呢，就得台前那个嘛玩意儿台钻打，没必要。这个东西看看，在这来一个，这就行。垂直呢，应该这个东西差不多就行。你要是特别垂直，也没嘛必要。看看，大眼看着垂直，这就差不多。看看这个螺丝多长啊？这还差一块了，看到吗？估计在这块儿，这就行了。把它打到这块儿。好，这个眼儿把螺丝捅进去，不能动。再打这个。这个东西哈，深点浅点啊，没关系。这眼打完了呢，这不还毛了一个吗？给这眼打了，啊，给这么这眼再打了，这就行了。这个眼儿呢，就是完活了。完了之后呢，你拿一个火尺，把这俩眼儿的外边勾一下。勾一下就是为了这个好在里走啊，这个螺丝啊，啊，这勾完了吧？看到吗？就是这么个活儿，看到吗？这就这么活儿。勾完之后呢，拿铲把它踢了，这个就算完活了。啊，拿铲踢呢，咱就做这踢就行了。不要这钳子了，没用，拉口意思就行了。啊。这个呢，就做着把它踢了，踢这个呢，尽量别小了。这个按着外边啊，稍微让它大一点。为嘛要大一点呢？那螺丝好走，你螺丝不走，它就拿不出道来了。再反个，这个东西啊。实际上有的活啊，一通啊，它白通，它就是这种东西。这基本就完活了。给你们再多少炸一下，这就透了。透了，千万不能小了，小了螺丝过不去，还不能大了，太大它晃。啊，这就踢出来了。一会儿拿搓纤维搓一下，这就完了。把这么来踢了。要是一般的呢，你什么拿个线锯呀，什么拉花呀，有拿拉花的功夫，好像这个就踢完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这俩眼完活了，是吧？这俩眼完活了呢，完了之后呢？这个呢是有个螺丝的，我事先找了俩螺丝，都是这种后面方母的，啊，把它卸下来，你得把母搁里头，好挂上啊。活这个东西啊，木匠的工具都是在自己琢磨，因为你对着打着眼儿，它就不会出毛病。现在你看了吗？这个眼儿，给这眼儿的外边画一条线，啊，为嘛这眼儿靠边呢？就是为了将来裁口啊，
用尺寸用大一点儿。啊，这个东西看到就是这样，你量一下这个刀尖号，你这个东西这个螺丝做在哪个部位都行。你看，咱为了上深点，咱做在这号，啊，这就完活了。回来之后呢，找一个小凿子，这凿子呢，跟这宽点差不多，看到吗？这个已经是正好的。看好了，这母多大？这母一边大一点，把这个剔出来，把母给它下去，啊。凿子是相当小的，你必须啊，你要是那种别的母就不行了，这只是方母，必须得够深儿，你不够深儿，母下不去呀，它这口啊，它摞不上。这样基本差不多。这么这一个眼儿，一会儿把这螺丝给它装进去，完了之后再提这面。螺丝必须得是恰恰整整好好的，你要不拧来拧去，它就秃噜了。你一秃噜这活儿你就没法玩了。差不多，意思就差不多。给这个呢，再拿点亮给它过一下。这个老的地方那个，对，这个看好是哪面对哪面，这个东西也没有面不面，反正这个眼儿，这个螺丝从这下去，搁在这眼儿里头，这螺丝从这下去，你对着哪搁在眼儿里，先看看中不中。你要不中啊，你就得调调。这个东西现在没看准，我得找个细的东西扒拉扒拉。找个嘛东西啊？找个尖儿的东西就行啊。好像这面还是有点小，再多少提一点这号。因为这种东西你不能嘛玩意儿呢？做的嘛样就是嘛样，你不能把那个好的地界都给留下，回来之后呢，坏的地方给掐去，那个做活就不嘛。咱这什么呢？你也不掐，也不动，就这样。对，它这里有渣呀，给它把那渣再倒一下。应该这样就差不多吧，哪头都行啊，反正这个东西，这样。现在呢，把这母给它凿进去，这个母给它凿在眼里去，必须要凿正好，看了吗？拿这个虫子上去投到那个眼儿上正好的，这个还差点。
好像这个不够深儿，哎，也差不多了。再找一个扁片的，再来一下哈。差不多。现在呢，这俩母拧死了嘛，把这进去啊。不行，还得来一下，它不够深儿，再找一个十字的改锥，再找一个片儿，因为我那个口啊，踢的不老够深的，这个东西差这么一点儿啊，它都不行。我找一个铁片啊，找一个铁片儿。